蓄压器在加压之后呢，在水里面是不能冒泡的。我们看到这个蓄压器它已经是一直在冒泡了，那代表这个蓄压器是已经漏油了啊，这个蓄压器就必须更换。我们来看看，它不停的冒泡 ，OK。大家好，我是张大哥。今天我们要做的科目是来测试蓄压阀的功能，正确与否的判断。目前我们是以 W124 的6缸引擎，其实应该6缸跟4缸 W124 的它的汽油泵浦跟蓄压器在同一个位置。那目前我们引擎在发动当中。那我们来到汽油泵浦跟蓄压器的位置，我们来看一下正确的蓄压器，好的蓄压器应该是什么样的状况？我们现在看到目前蓄压器跟汽油泵浦是在同一个位置。那蓄压器呢？它的入口是在背部，我们现在看不到。它入口是跟汽油泵浦跟汽油滤芯是汽油泵浦的出口跟汽油滤芯的入口是接在一起的。那在运转当中，我们看到蓄压器它的末端它是没有漏油的。如果说它故障的话，那它就会有漏油的现象。那漏油的话呢，有可能小漏或大漏那如果小漏的话，就类似我们现在这个油管大哥拔掉这个油管这样子的漏是小漏。那大漏的话，就有可能像小孩子在小便一样那样子的大新的蓄压器就像目前我们影片看到的这个，它是不应该末端是不应该漏油的。那如果万一它漏油的话，那它就会流回到这个管子这个地方，让它流回油箱我们看到它会又会到汽油泵浦的入口这个地方以免它流在地上造成危险这个就是正确的蓄压器它应该的状况。张大哥现在是在车子底盘底下，我们来做一个蓄压器的漏油检查。你现在看到这个就是蓄压器 ，OK， 那旁边这个呢是汽油滤芯，那最里面那一颗那一颗是汽油泵浦。它们3颗一般来讲 W126、W124 的车都是并排在一起的。那我们现在看到引擎发动当中现在是引擎在发动当中。那我们看到这条油管它本来应该是接到蓄压器的这个小尾管这个地方。为什么呢？因为它如果漏，它是叫透气管这条叫透气管。如果说蓄压器它漏油的话，那从这个细管子漏出来，那就会从这个油管流回油箱。我们看到油箱的管子下来，那接着就是汽油泵浦流回这个油箱的这条油管避免它造成漏汽油火烧车的危险。那我们先看看这颗蓄压器这个蓄压器它的尾管因为它的这个接头它是接的汽油泵浦
的出口跟汽油滤芯的入口啊。那它经过汽油滤芯就往前送到油箱去了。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量压力很高啊，这个量压力有9公斤，大概有4个半叫5个轮胎的压力哦。那我们看到这个油管这里是不应该漏油的，因为漏油的话，到时候残压就会不见了啊，就是分油盘的残压就不在了。不在之后呢，我们夏天热车停个10分钟再发动，可能就会困难。那我们现在看到它有稍微的渗油，有稍微的渗油。我们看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大概用手摸更清楚了。一直流油出了，汽油出来，这个地方，那它并不严重它从这一直流到这个地方。那如果严重的话，它会跟小孩子小便一样，就会很大。那这个蓄压器它是轻微的漏油，那但是呢，大哥还是建议把它换掉。虽然这个蓄压器现在很贵，一颗要5-6千块以上啊，因为它有轻微的漏油。我们这样看最清楚了，因为它是轻微的，所以大哥建议把它换掉。这个以上就是蓄压器检查的一个方法。那目前引擎在发动当中，如果你们看到那个汽油这个尾管汽油又漏的更多，那代表是更严重了。那这个是轻微轻微，但是长时间下来残压就不在了，不在之后会造成热车发动会比较困难一点大哥现在来示范这个蓄压器漏油的状况。目前引擎是在发动当中，但是我们看到这个蓄压器，目前这个蓄压器目前是在漏油的状态它从嘴巴气管那边一直漏油，这个蓄压器一直漏油出来，那代表说这个蓄压器已经漏油了。那这个蓄压器这个尾管是不应该漏油了，因为它尾管接的是这条管子有一条管子这个地方我们看到这条管子大哥已经把它拔掉了。那拔掉了这个管子本来是应该是回到油箱的，但是大哥用那个尖嘴夹钳把它夹住了避免它从油箱里有油漏下来。那所以我们看到今天蓄压器漏油的时候呢就是这个状况不过这个蓄压器是漏的还不算严重。那如果严重的话，在引擎发动当中的话，它应该量会更大，但是这个状况就是需要更换了。那它这个蓄压器，我们大概来看一下，它是跟汽油泵补是接在一起的它头端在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呢，它是这个地方是跟汽油泵补跟滤芯是接在一起的是跟这个量是接在一起的。那所以说蓄压器如果判断有没有漏油，就是刚刚我们所看到的那样子。如果它有漏油的话，那代表说这蓄压器已经坏了，我们就必须要更换了。